好，现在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模特的头发。他的脸型呢，整体是偏瘦长，还是非常符合东方审美的，就是还比较标准的。微微偏高偏长。我们的整个技术呢，方形技术我们会运用在哪里？运用在 U 型区以下进行收服贴。一般性头骨呢，它会有一点点，我们亚洲人的头骨有一点偏扁平偏方，所以在他的头骨上呢，其实也有一点，他的后脑勺这个地方也是偏平的。还好他的头骨不是特别宽，就是正常人的头骨，它会这个两侧有角，它会特别宽，所以在这种头骨基础上，我们会运用到方形技术，就是把 U 型区区分开来，它底下进行两侧进行收服贴。通过这样的收服贴之后呢，我们会让脸的两侧会变窄。通常情况下，就是一般性的我们中国人，大部分的亚洲人，他的头骨都是偏宽的。剪完了一般性的爆破头之后，两侧就会显得特别重，会堆得非常厚，这样大家应该很有经验。所以说呢，我们为了解除这两侧的过于膨胀的这种三角形堆积剪出来的一个效果，所以两侧呢我会给它收服贴。收服贴之后呢，一般性女生掖耳朵的时候，它会非常贴合的耳朵，而且耳后的这一块头发的话，它不会特别的厚重啊，塞在耳朵后面会多出来一样。所以在后部的这个线条里呢，这个我们要给它形成一个堆积，一个饱满度，然后呢去后部给它一个饱满度，底下收紧，然后两侧收服贴之后可以别耳朵。如果在沙龙中可以烫一些热烫或者微卷之类的那种冷烫都可以，可以比较带点休闲，小女人的都可以。今天呢，我们会把那个后面呢剪到这个地方，比较清爽的一个短发，然后呢两侧就可以塞耳朵。今天主要用到的这个技术呢，就是我们说的方形去除加后部方形堆积，然后再进行去角，然后让整个后部显得饱满。前侧呢，我们再修一个圆形的边缘层次，这样呢可以塞到耳朵后面去，放下来直发卷发都非常好看。好，现在分区我已经分好了，大家看一下。整个头顶上呢，我会偏 U 型线下来一点，然后采用了一个梯形的分区，就是这头窄，前面宽，是一个梯形。所以呢，为了目的是什么呢？前面的头发这个地方的头发掉的低一点角落，而不是在这个地方或者侧面很高，这样前面的发量会多一点啊。这个后面呢，接近于黄金点的位置预留了一些，因为上面的头发我会覆盖到底下的。好，现在呢，我们会先取一个发片，差不多1.5到2公分。整个长度呢，我裁剪，生活中的建议就是这把梳子一半的位置。需要再长一点的，可以放个2-3公分。多放一点点是可以的。现在这个发片呢，就正常提拉起来，然后差不多在一半的位置。好，现在我比一半呢多放了有2-3毫米。高角度的修拉之后，它会形成一个边缘的一个柔和层次，这样一个柔和层次。看看这底下的头发是不是过长，因为这个头发被去亮之后，边缘就会变得特别柔和。然后这个角呢虽然长，但是我们进行内部的去一个画 C 型去内角，它就会消失掉。所以呢，我们第二片呢，再跟着这一片继续向前，略微向前带一点啊，这样后面的头发呢会逐渐放长。好，继续微向前靠。第三片呢，继续带向第二片。第四片呢，也带上耳上这个位置，逐渐这个后侧就放长了，都是向前靠一点。检查一下，这种方法呢，修剪了之后，它两侧的头发会被收紧，
现在已经侧面被基本修剪完了，还有后面的有一点点还没有修剪。我们看这里，这个头发呢，它会形成这样一个渐层。好，继续把这边的头发继续向前，继续，整个侧面全部修剪完，后面呢统一了按侧面，这边也是一样。整个后面呢就是这样，带向一个地方。这个时候呢，后面的头发是最长的，两侧的头发它会由高降低，因为它后面会越来越长。这个时候我们所看到的侧面的地方会收得非常服帖，是因为它向前带又是高角度，所以这个地方带有层次，它就收紧了。对于扁形头骨的人来讲，这个地方被放长了之后，无疑来说它的饱满度会增加，这两侧收紧了之后，显得头就会比较窄。所以说从这个技术的裁剪上，我们对这个技术的运用非常重要，它可以矫正我们头骨的形状，也可以帮助我们发型做的这种形体比例的美感会做得更好。好，这一侧呢就修剪完了，我们进行下一侧。好，现在呢我们来剪另外一侧。那边的头发呢，我们先来看一下，我取的是一个梳子多一点点啊，多2颗齿，差不多有2毫米的位置。这边呢也以这个长度为标准，逐渐一片一片向前靠。接下来我们一起看一下，发片不要太厚，1.5，然后呢角度呢要拿到高一点，垂直于头皮。最上面的这一片垂直于头皮啊，是上面，下面的头发不用去管它。第一片剪好了之后呢，可以放下来轻微的观察一下，看这里的长度是不是我们要的。好，第二片呢再向第一片就好了，向前微靠一片，靠一个半片。这样的目的呢，是为了把后面的头发放长，前后形成一个推动性，越朝后它越长。好，第3片，这种操作方法呢还是非常简单的。只要你会梳发片、梳靠位，剪这个头就没有问题。下面的头发继续拿起来和漏掉。然后第4片继续。第4片的头发呢，都带上这个后面耳后转角这一块了。继续。第5片继续，统一带上第4片，角度还是依然高一点。好，最后一片呢，一直分到中间线，就是中线的位置，等于左右各一半，全部都剪到了。继续朝旁边带。下面的头发呢，拉高了就剪不到了，没关系，等一下我们还会后面进行第2次结构裁剪。这个时候我们剪好之后呢，你会发现
整个后区的头发呢，这个地方的头发是最长的，因为朝两侧戴的时候，它被拉远了，所以它这个头发是最长的。其次呢，这个头发被我们向前提拉的时候，它会形成高，逐渐放下来的时候形成了高低低低的这种状态，这是一个圆形堆积技术的一个状态，它又恰恰用了方形的这种去除所形成的这种像萤火虫一样的这种后部。你看，萤火虫的后部经典技术就是这样的。所以呢，如果说你没有学过经典的话，可能我这样说你会有一点点懵，但是没有关系，你就这款发型呢，你就去了解一下这个作为一个概念也可以，然后呢就用这个方法去操作去实践，就可以剪出这样的效果，你会从中做的一个经验和体验。这样剪出来的好处就是这个后面最大限度的留一定的发量，这个两侧呢它会最大程度的把这两个发量给收服帖，所以这个技术的特点就是向两侧戴的。好，现在我们开始修剪后面。后面的头发呢，我们分针菇点，然后黄金点，中间呢还有一层属于后方点，我们分差不多1层、2层、3层、4层，然后呢把这个后针菇点的位置一分为2去修剪。然后说现在整个针菇点我们从耳上点到这里，然后从一半的位置我们划出去。我定的它的重心是偏下面1/4的位置，然后打薄之后呢，它就会上去。大家看一下，在这个时候呢，我的拉高的高度是水平，头正常微低，然后我们拉出来。整个后面呢，我会剪一个方形。整个长度呢，我会定在梳子的1/3不到，基本上在6厘米左右啊，5到6厘米。这个地方的长度呢，是根据发型的这个长短来去定，都可以放长放短的。从侧面看的话是水平，看一下水平角度，整个长度我们定在5到6公分。所有的头发呢都剪一个方，拉到正后方就好了，非常简单。这样剪好了之后呢，它边缘呢就会变得柔和，中间呢就会有一个 C 型向里收。然后呢，这一个是水平了之后，我们第2层都靠向它去修剪，一个夹子就可以搞定。然后呢，第2层继续把所有的头发都靠向第1片，以第1片的水平线为提拉的一个标准。拉好之后翻开看一下，好，到这里，然后继续找到引导线原有的高度，千万不要朝下梳，这样不方便你检查。这个是一个经验，它定格在空中，就让它定格在这里，这样能更好的看清楚引导线。这边也是，然后继续。如果头发不是特别厚，那你就可以1片搞定；如果很厚，那我们就分2层。好，检查一下，整个后面呢，我们就剪一个方，定到一个重量线上去点。现在呢，我稍微检查一下，这个时候呢，这个后面的头发它会形成一个向内收的感觉，就是这个地方是朝里面取的，它的这个凹凸感就出来了。它的后面的头发呢，有一点点轻微倒长。只要把小小的头发拿掉就好了，一点点。你会看到整个发型，我们仅仅是用一个方形技术，就把它大的轮廓、形状都剪出来了。
从侧面看的时候，你会看到这个地方的角是最长的，因为它是方带到这儿来肯定长，所以呢，等下一步我们就会把这个地方给收紧，像圆形一样收进来。这个时候的从后面看上去的时候呢，这个地方就会变窄了。啊，我们是先方后圆，所以这个地方才会被收服帖。剪方的目的是一定这个重量线，第二把后区的底座这些下面全部给它先做出来。好，现在呢我就把这个小侧面的，同时也把它给大概的剪一下轮廓，这样你可以很好的去看到整个发型的轮廓。下面特别长的这一部分多余的，我们就给它小头发剪掉一点就好了，这样它会更干净一点，断轮廓。你会看到很容易就得到了这个爆的效果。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整个后区重心出来了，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先方后圆，把这两侧的角我们再给去掉。好，现在呢我们看一下后面修好了方形的重量线之后呢，就是剪好了结构，它会有一条重量线的。现在有这条重量线呢，并不是我们要的一个目的啊，我们的目标是把它的重心定下来之后，再去修剪这个地方的一个角，这样呢两侧可以收紧。我们要的仅仅是重量线。接下来呢，我会从耳上点分一条线，正中线分一条线，将这两点之间连接走一个弧线，把这个多余的角进行剪掉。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角，这个角呢是因为拉成方形剪的，所以它在这个地方会有一个角，很正常。所以呢，我们利用这个技术取的是后面的重量线的作用。接下来呢，我们会分成3到4层，偏4层。我们把这个角拿掉啊，大概看一下。当我们分成一个弧线向后，这个时候呢会出现在这个位置有一个尖尖的角啊，两侧它是短的，中间它是长的啊，这个大家要看明白啊。好，接下来呢我就分3到4层，从底下往上剪，剪向后分一条圆弧线，分到中间的这个中线就可以了。然后把这个多余的这一块拿起来，90度向上翻。这个时候呢，我们会看到前面短的点到后面长的点之间需要一个磨角的地方，就是在这条线上，这样就能看得到这条线。所以呢，我们就把这个地方拿起来，差不多1到1.5公分。反上去剪呢，它剪的是表面的长度，而不是底下的长度。角度呢，控制在90度这样啊。可以稍微看一下，看看自己剪的够不够。如果剪的不够多，那你可以再多翻一点。好，基本上可以。然后后面呢，这个地方也要点一下。这样方形的重量线逐渐就减弱了。第2层，把这个头发拿起来，也是进行高角度，用梳子向外翻一下，这样能够把里面的头发放得长一点。继续向后移一点，再向后，微微向前斜一点啊，不能纯粹在这个地方，这样剪出来的头发比较生硬，它没有一个落差的推动性。向前带，它会向后推。好，这样呢，我们就得到了一个收紧的效果，表面这个角呢就会被我们拿掉。两个在一起来检查一下。好，接下来呢，上面一层。太多的话就少分一点，
梳子梳顺，这样梳一个弧线，准备向外翻，找到这个角的重量线，这些地方呢先放旁边。上面呢，最后一层继续朝前带，朝前带，角度呢不需用特别高，沿着刚才的引导线继续微向上翻。这个时候呢，我们剪掉的头发都在两侧，这样的头发我们侧区这个重量的表面的重量就被拿掉了。看一下这个侧面，这个地方呢，我们上面会放下来继续修剪，这时候重心就会上去的，达到了1/3。尾部的呢，过长的部分，等一下吹干之后，我们会调整一下这个发际线的高度，稍微剪掉一点。两个耳朵旁边呢，就可以塞在耳朵后面，它是非常的和谐的。整个后区呢，我们修剪完了。现在呢，我们把这个内侧耳朵上方的内侧前后画一个 C 型，把这里面这些边缘线给它去掉。这个去掉的好处是什么呢？就是边缘的这个线条会更加的干净和清晰，会看上去薄一点。这是用一个 C 型画内角的一个技巧。这样周围的边缘线会更加的有丝丝的这种纹理感。从耳上点一分为二前后，前面往前面梳，走一个 C 型梳法，然后后面的往后面画一个 C 型。好，现在呢，我们就轻轻的把内侧的去一点点。这个梳的技巧就是向前走一个 C 型，这样划掉的是内侧的这个边缘线。一点点，在这个地方，这样盖下来的时候呢，它里面的那层就会被拿掉。然后这个后面的这一块呢，也是这样，我们要拿掉的是这个里面的这一块。好，内侧拿掉了。这个时候呢，我们看一下整个边缘线，它会更加的柔和。好，现在看一下这里，这个边缘线是不是更加轻盈？好，现在呢，另外一侧我们一样，在耳朵上方先梳一个，向前梳一下。如果头发不够湿的情况下，稍微喷点水，这样呢，它会粘住头发，会更加均匀，不能有的干有的湿。然后呢，我们就把这个头发朝前梳，侧面微歪一点点，这样出来的头发呢，它是一个走了一个 C 型。然后我们顺着这个边缘线，可以划到上面一点点头发，逐渐的朝前移动。这个内侧的呢就会去了一点，它的发量就会变薄。这个地方呢也是这样画一个 C。
啊，然后手呢要反手过来，那就要站在这边，这个时候就这样去画，检查一下。好，这样画完了之后呢，它耳朵后面内层的那些特别厚的就没有，会变得更加柔。塞在耳朵后面的时候呢，这个地方的发量也不会特别多，这样它的耳后就会收的比较服帖，不会像一般性剪的爆爆头之后，这后面很多塞耳朵，它会容易鼓出来，这样它就收的特别紧，后面很饱满。对于扁形头骨的人来讲，这个技术非常好用，而且头骨宽的人，这种剪发方法会让整个发型看上去比较瘦，两侧比较瘦，比较窄。这个呢就是方形去除、方形堆积组合使用，再加上这个去角。好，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修剪顶区。好，现在呢我们底区已经修完了，我们现在呢将这个头发呢顶区的放下来，放下来之后呢，我们开始进行上下连接。首先一个呢，我们将这个头发以中线分两半，为了好裁剪呢，我们就先一半一半裁剪，把这头发梳通，从这个顶点的位置取一半的头发，先修剪后区，因为前区呢等一下再修剪，所以我们现在先把它放在一边。好，这个头发的后面的技术呢，我会用什么技术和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头发的技术呢，这个中间这一块它是有重量线的，所以是连接的。到这个地方的头发肯定不能给它连接，如果给它连接，那就很短，那就完全整个头发剪失败了。所以这个后面的头发呢，基本上会带到这个正后方，就是偏方的位置。你顶多可以去一点点圆弧角是可以，到后期修整的时候可以去微微调整，但是大的方向剃到这个地方的时候，我们还是以方形，后面是以方形靠位带发片，把前面的头发上后带连接，最后在两侧修边缘层次。所以接下来呢，我们看看这个后面的连接，我从侧面开始修剪，从中间取一条引导线，正中间，然后呢，把这个引导线找出来，最底下的正中间的这一块就是它的一个引导线，将这个头发呢以垂直于地面的角度去修剪。好，把它连接上，这个侧面是连接的，因为它后面这一块的头发呢它是长的，我没有去掉的，所以说它是唯一的连接的地方在这里。中间的3片的位置它都是连接的，越到旁边之后，这个内侧越短，是不是越不能连接？这一点大家务必要搞明白啊。所以说在这个地方它是一个覆盖上下不连接的关系。好，我们继续，第2片就靠向第1片，角度稍微拉高一点，已经有引导线了，我可以拉高的，然后剩下1片继续带到前面第2片，分出一半，垂直分发片啊，其实就是把它朝方带。这个地方的头发呢也还是一样，向后带方。这个地方它们是不连接的状态啊，大家可以看到不连接的状态，所以千万不能拿到这侧面把它连接了，那整个头就剪失败了。这样呢，它的头骨两侧即使是宽的头骨，它都会被它收服帖。所以这个地方呢，它是一个不连接的关系，但是它盖下来的时候是完全视觉上看不出来的，非常的柔和自然。然后呢，另外一侧我们继续，还是以垂直分缝向中间靠一下，继续向内侧，宁可长勿短，因为你干剪的时候还可以继续再微调啊，这个中间连接好就可以了。
好，剩下来怎么办了呢？我们把前面的刘海都带向后面，把多余的也剪掉，也是在中间取一个发片，所有的向后带。好，这上面呢走一个偏扇形，这是三角形层次的一个效果。逐渐向后带，然后前面呢走一个扇形，它上面的头发不会过长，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它连接过去。继续。所有的头发向后带，微微向内靠一点点啊，走方形。这边的头发呢也是。这个操作方法其实只要你熟悉了这个结构，懂得了技术原理，还是比较简单的这部分。这样我们得到的一个效果，我们一起看一下。这样修剪完了之后，整个头发放下来之后，我们会看到后面呢，它会自己会连接上，从中间的连接到两侧的这里的不连接，是不是？这里的不连接，它会把它涵盖在一起。然后呢，你要感觉过长的时候，我们只要拉过来，走一个三角，轻轻的抹一点点就可以了。所以这个是非常方便的。我们看这个地方效果整体上已经出来了。这个前面的头发呢是比较长，我们如果说剪前面有齐刘海，这样也是可以。我们不剪齐刘海，走长的，直接中分两边的括弧型刘海也是可以。所以今天呢，我们走的是括弧型刘海。大家看到这个结构是非常好看的，然后呢，它的整个形体层次非常的柔和啊，这个是利用提拉产生的这种很柔和的这种线条。好，现在呢，我们剪前面这个层次，这个层次呢，我要给它剪到的位置基本上都在嘴角。一般性人都在嘴角这个地方会合适。这个侧面呢会切一个由上面的短到长的这种微圆弧，然后给后面的这个长度呢，我们上面的这个长度跟底下是不连接的，它是一个方形斜向前，那到这个地方就形成一个斜向后，所以在这个侧面的时候呢，它就会形成了一个这样的夹角啊，这个夹角呢正好放在耳朵后面就可以了。好，现在呢，我们就起一个引导线，在嘴角之下，我从最前面，正中间取一个小三角形。基本上呢，我会到嘴角下嘴唇，略微长一点点，因为偏到两旁边就会短。好，以这样的方法呢，我们就斜向后分。再去一点点，不要太长，走一个圆弧啊，不要太方。好，这个地方呢就跟后面能够接上去。具体的这个地方角如果长了，你适当的可以把这个前面可以再剪一点。这个地方都是根据你的个人经验去调整的。我这个剪的呢，你看到它的侧面鬓角没有完全给覆盖掉。如果说我完全覆盖掉，前面就太长了，因为我这个地方可以这样别的，别了之后，我们剩下来的这个头发，就是侧面的弧线，才是我们想要的侧面一直摆在两侧的样子。所以你会看到从侧边看的时候，这样的角度是合适的。如果太长的话，就有一点点很啰嗦，很拖拉。所以后面的这个角呢，后面这个角我们就留着在哪里呢？它是后脑勺
这个耳后这一块，它属于这样覆盖的底下这一层的，所以说这样它会形成一个很服帖的、很自然的，就是一个收紧的效果。现在呢，我们开始修剪另外一侧，以前面这个引导线呢向后修剪，然后走一个圆弧形，前高后低这样。然后站位逐渐朝后面侧后站，不要太长，微露一点点鬓角的效果。至于这个弧度弧的有多少的角度，自己去看一下这个侧面需要露多少鬓角。正常情况下呢，可以露2公分到3公分是可以的。我要确定我的鬓角在哪里，然后看看它两者之间的这个长度，这个是经验，还有你脑海中的这个发型印象的一个美感。然后有了引导线之后呢，就比较方便了。带一点斜向前。好，鬓角呢，我露了之后，差不多有，你看，有一个2公分左右。因为我打薄之后，这条重量线就会变得很柔和，没有了。这个地方呢，就可以朝耳朵后面挂。然后后面的这些地方呢，我们也会进行一个稍微的调整，比方说这些过方的地方，我们就可以拿起来，只要拿在靠前面一个发片的位置，就可以把这地方修掉了，所以这些都不是问题。先剪方后磨圆，这个时候耳朵后面这块也收服帖，头顶的头发也会跟着一起蓬松起来。然后我们现在要做的呢，就是什么呢？正面基本上这2个边缘的轮廓都已经剪好了，剩下的就是把前面部分进行一个去角去亮。因为我们低角度剪的，所以呢，这个上面它一定会出现一个特别明显的角的，所以我们要把这个角磨得稍微圆一点点，这样前面就不会很重。前面的这个最长的引导线，我们不需要去动它。从最顶点开始朝前梳，由顶点放射分区，这样都可以把它连接一下。好，你看这边呢，我就进行一个放射性分区，真干净。看看引导线，朝那边靠一下，这边就会放长。这边呢，再靠一下，这样顶部就会有层次了。边缘线保持不变，这样表面会有更多的纹理感。这边的头发呢，一样，我们朝另外一侧带，也去把它给点掉一点。去角，低角度剪的一定要高角度把表面的重量移掉一点，这样表面会更加的灵活，然后边缘线呢会适当的也会轻盈一些。这种线条属于圆形，带点圆形堆积的一个切口。这个发型呢，如果要烫头发也是可以的。上面的头发是冷烫或者热烫，内层时让发尾一点点进行柔和一点点烫就好了。用定位。这样把后面的跟前面的都一起这样过渡一下，它不用剪很多，主要就是在前半部分，我们把这个
重量线，头顶的重量区，稍微带点柔和度就可以。好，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把它所有的头发吹顺，然后用9排梳吹顺。之后我会在这个地方进行一些打薄啊，这样再去调亮。湿的时候尽量不要去调很多，调很多了之后，它这个刀口会比较生硬，而且看上去比较粗糙。所以我们宁可它齐一点，然后重一点。等吹好了之后，再去调整它的这个轻盈程度，还有层次的纹理。好，大家看一下整体的头发呢，结构已经吹好了，我就把它吹顺。它的头发后面呢有一点点倒长，然后集中到中间长的。然后呢，我会把它等一会儿怎么样处理，告诉大家。另外一个呢，就是两侧的头发都吹顺了，我们可以看到侧面的轮廓，整个侧面的头发的重心以及轮廓都出来了，后面呢还是非常好看的。等一下我会把这些地方的发根再进行一些局部的打薄，因为它的头发的发根是斜着生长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头发的生长的角度不一样，然后会给我们带来剪头发很大的一些手法上或者技术运用上的变化。这个头发是歪到这个45度斜的角度生长的，是这样生长的，所以它这个都集中在这一块，大家看一下。所以这块地方的发量会特别厚，特别一堆。所以说这一块我们会用牙剪也好，用弯剪在里面稍微给它做一点空隙，这样呢它就会看上去就会整体上通透一点。整个头发的发流呢是顺着这个方向这样歪着长的，所以这个地方我给它吹了一下，稍微吹顺。剪好了之后呢，我们就争取，你看这个后面的重心是非常的好看，就是重心在这个位置，把它颈部的线条收紧。整个鬓角这一块呢，我刻意剪短了一点，这样它塞进去的时候呢，这边还会有一种这样向后走的这种轮廓，它走的是这个味道。如果说你想要这种长的，那这个角你可以再保留长一点，这个东西是根据个人的喜好和美感去决定的。所以呢，现在我就把这整个头发的这个结构全部吹好弄好，然后我开始调亮发尾和发中进行一个层次的调亮，整体的发型呢我们调的稍微有质感，但是还要有一定的柔和度。好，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先打薄。打薄的同时呢，我们先把上面的这个区大概的夹一下，不要夹得很紧沿着原路返回，然后把这些地方的头发呢拿起来进行发尾的点点都好了。所有的头发呢，点它的发尾1/3最多了，因为我们是靠结构已经完成了这个整个头发的一个收紧的过程，所以就是收服帖的过程，我们没必要找牙剪拼命的在里面去打那个很薄，这样呢会破坏头发的原有的结构，头发呢它在洗完头之后，这样更不容易变形。将每一层剪过的地方都给它收紧，就是所谓的刀口，柔和一下。这样的侧面它的线条都是非常通透，而且有流线的，很好。鬓角特别厚的可以这样挑一挑，因为我们已经划过了。然后侧面呢，底下这些地方都要给它的刀口进行柔和。
平剪完呢，一定要注意这种刀口的柔和性，它这样就看上去很自然。特别厚的呢，你就可以轻微的利用剪刀划一下。我希望它侧面的这些线条呢微微向上仰一点，所以我剪的这个呢它有点朝上走。特别整齐的，你可以像我这样点点，就是点一点，让它的刀口不那么齐，会看上去更加的自然。这种呢就是有质感的同时还保留了一定的柔和性，是这种裁剪基本上在生活中就是非常好打理，它不需要去纯粹凹造型。里面呢可以点掉一点，因为这个地方特别厚。好，我把这里面的呢进行一些划剪、点划这种，因为它特别多。好，这边呢我就修到这里，然后修另外一侧，以一样的方法把多余的上面的那一个区域拿起来，然后这个区不要夹得很紧，松一点，这样方便于我们到时候拿下来的时候它不会变形很厉害。然后整体呢也是拿起来，它的头发还是很硬的，前面很顺，后面带点自然卷，把它刀口柔和一下。然后这边呢，我们一样，全部拿起来进行点点柔和。还原切口，点剪柔和。边缘线进行轻轻的点点，让它看上去有点参差不齐，这样会稍微柔和一点。表面特别呲的可以给它徒手表面涂掉，遇到自然卷可以这么操作。整个后区的话呢，我们就完成了。好，把上面的头发放下来。现在呢，我们开始把前面刘海区的进行点点。特别厚的头发也可以用牙剪去操作。现在呢，我们先把整个头发的侧区，先修一个侧面的，把这个区域进行一个点剪。烫头发呢，有的时候你也可以用牙剪去调，但是不适合调很多。先拿起来，将所有的刀口点一下，然后再从侧面去修剪短线，还原刀口进行深度点剪。上面的头发呢不适合打得过薄，过薄了之后呢，它上面的饱满度就没有了，所以呢，适当的给它，柔和一下刀口的痕迹、发尾的痕迹这些，然后侧面这些
点剪，主要就是刀口。特别厚的呢，我们会考虑在中间50%到发尾1/3的位置进行一些去亮。点剪之后呢，所有的刀口它这个发尾就是变得非常自然，它都融合到一块了。所以我们只需要在发尾2-3厘米的位置进行柔和就行了，千万不要搞得很碎。刘海区呢，基本上都是带点微调，里面给一点点空隙。这是发中到发尾给一些轻微的点剪。这时候点剪之后呢，它就会出现一种特别有纹理、通透的这种感觉。根部特别厚的可以进行点剪一下。内侧比较厚，可以稍微划一下。好，现在呢，我们刚才把上面的头发都进行了打薄和一些调亮。这里面的呢，如果说头发过厚，我们可以进行这样一个挑剪，这种挑剪呢，就是给它一些通透性、纹理通透性。然后刚才我们说了，这个地方的线条它是特别密集的，因为它的发根是顺着这个方向，顺着右侧斜歪着长的，所以通常情况下，这种头发呢，我们需要给它内部根部给它一点空间。就是给它一点空隙和纹理性，所以我们只要扒开，从侧面走，给它根部来一点点点剪，这样它会增加一些疏松度，头发会出现更大的这种空隙，增加它的这种自然柔和度。上面的头发呢，我们就保持一定饱满度，只要比例看上去不是很奇怪就好。一般人太饱满，上面太大，像水母头一样也不是特别好。所以在这一块的细节上，就是靠个人的审美经验，还有经常看到的这些作品图片去自己去找到这种美感。这些地方呢都还好，我们就把它根部的一些过于厚的弄好。然后前面的头发呢，从侧面看的话，它是有一个弧线的到这里，然后耳朵旁边呢，我们就可以挂在后面，上面呢就可以放下来。所以从侧面看上去的时候，整个发型它特别流畅。这个侧面的细节呢，就让它的头发向上微微上扬一点点，它会比较柔和整个感觉会偏可爱小女人一点。
如果说脚朝前走呢，就是朝下走，它会看上去比较酷一些那种线条会比较锋利一些。这样就可以一个发型也可以烫卷，也可以用直的头发，看上去就酷一点，比较简约率性一些的也可以。好，现在这个头发呢，我们整体就给准备擦点东西，然后吹了一下微微的弧度。在日常生活中呢，大家可以用杠子去烫一烫，发尾1/3，头顶撑起来所以整个头发会表现的特别柔和的一种。如果要酷一点的呢，这种就可以直线就可以了，让头发看上去简洁一点，比较有力量一点的线条。现在呢，我给擦了点发油，你看整个头发的发丝呢，它是非常有纹理的。因为里面的头发呢，我进行了一些挑剪，发尾点剪，内部呢进行一些挑剪，剩下的就基本上就没有用了其他的。在这个整个纹理上，你看我们弄完之后，就有很好的有这种纹理性、空间感。这个头发从正面看的话，它是一个不连接的，大家可以看。所以说这个不连接的目的，我们要知道，就是把这个地方的头发我们是收服帖用。一般性的剪头发呢，会从后面成一个三角形抱抱，朝前推，推完了之后，往往这个地方发量会特别多。所以说呢，我们用这个方形去除的技术去做的话，两侧收的特别紧，然后再把它放下来，整个头发呢，它会合二为一，侧面呢，它会很自然的融合到一起。挂耳朵的话，它完全就在一起了。你看它整个侧面的比例收服帖，然后包括这个地方的一个鬓角也可以融合到一块儿，这样的一个效果非常的完美融合到一起。然后挂耳朵就不挂耳朵的时候，这种头发也可以放在旁边。好，整个侧面的纹理就是这样，很灵动，这样的非常真实的至于拍照片凹造型，那就另当别论了。所以在日常生活中，客人要的基本上就是解决一些现实问题，好打理，方便性。这种头发其实微烫是非常好的，就是偏柔美一点的。然后这边的头发呢，也是同等的道理。我们可以看到侧面，如果说烫头发做造型之类一样，还是覆盖在上面，把上面烫蓬松，两侧收紧。所以这样的线条从侧面看上去，形体比例这个形体比例后面是松，然后收紧，然后这个地方不连接，自然融合。朝后梳的时候呢，它也会有这样的纹理，是非常好看的。整个头发的呢，两个侧面包括前面整个效果大家都看到了。好，今天呢，我们就来总结一下整个发型的一个技术的运用。首先一个，我们上面采取了一个梯形分区，前面宽后面窄，这是第一个区。我们裁剪的时候是从左侧进行一个方形提拉，逐步向两侧修剪，然后两侧是一样的方法修剪，最后后区呢又会有一个方形堆积。所以说我们采取了两侧去除，后部堆积一个方形堆积，最后翻起来去角，这是底区的整个操作。然后在第二区呢，会从侧面开始连接头发，连接后区的一个引导线，两侧进行不连接，然后边缘修圆弧线向后走，上面再磨角。整个操作上呢，我们就分了两个区，技术上呢分了上面一个三角形层次，两侧属于方形去除，后面一个堆积，再加一个反去角。整个发型这个操作的流程还有这个效果，相信大家已经看到了。希望大家在回去之后呢，可以进行一个举一反三，在生活中用这个实际的这种假人头去操作一下，然后再朝客户的头上去做，然后这样呢有充分的这种经验然后避免在客人头上去出错。希望这个技术呢，大家能够举一反三，把它吃透。这个技术还是非常强大的，我觉得在沙龙里适用的范围非常广泛，
不管是直头发还是卷头发，不管长一点还是短一点，这个发型这个技术啊，它能做出好几款发型。好，这一次的技术咱们就讲到这里，下一期再见，拜拜。